常用量词二。常用量词二。一块蛋糕。一块蛋糕。一架钢琴。一架钢琴。十根香蕉。十根香蕉。一把香蕉。一把香蕉。一项运动。一项运动。一滴汗水。一滴汗水。一把椅子。一把椅子。一把提琴。一把提琴。一部电视剧。一部电视剧。一道闪电。一道闪电。一顶帐篷。一顶帐篷。一副扑克。一副扑克。一张扑克。一张扑克。一副眼镜。一副眼镜。一朵蘑菇。一朵蘑菇。一件行李。一件行李。一口大缸。一口大缸。一张邮票。一张邮票。一片树叶。一片树叶。三片药片。三片药片。一座桥。一座桥。一座雕塑。一座雕塑。一道墙。一道墙。一场病。一场病。一场球赛。一场球赛。我的头疼得受不了了。我的头疼得受不了了。我的头疼得受不了了。这瓶药水是止咳的，一天三次，每次一格。这瓶药水是止咳的，一天三次，每次一格。这瓶药水是止咳的，一天三次，每次一格。